这是你一个6个月大的宝宝，不会走路也不会说话，但能用意念隔空移物，而玩家可以用面部追踪参与这种交互，也就是用脸玩这个游戏。朋友们好，我是阿汤，今天小酌一杯就来聊聊一觉醒来我变成超能力婴儿而思维保持不变，一款视角新奇的叙事冒险游戏《晚安宇宙》，以及创造了它的好梦工作室。进入游戏，主角艾萨克刚刚醒来，感觉自己手握日月摘星辰，可惜只是2楼阳台睡觉人。艾萨克身体是6个月大的婴儿，脑子却成熟的像是成年人，用冷静的旁白描述着心中所想和周围事物，和婴儿低矮的视角、笨拙的动作形成了强烈反差，但组合起来却提供了很好的代入感。配合上摄像头的面部追踪、睁眼闭眼、转头观察，以及微笑和皱眉的表情识别，让玩家住进了艾萨克的身体。为了画面更加稳定可控，我用的是常规鼠标控制。朋友们英语听力不错的话，亲自游玩时非常推荐开启面部追踪，解放双手，以第一人称当一个人类幼崽，和艾萨克一起听姐姐和父母聊天，想抒发想法但不会说话，只能伸伸小手捶捶桌子，引不来家人们的注意，干着急。或者坐在地上看电视，一边嫌弃商业动画片太幼稚，一边又经常被它吸引视线，爬上扫地机器人，非一般的探索世界，然后摔倒嚎啕大哭，又只能靠商业动画片获得安慰。之后日常的故事开始出现科幻元素，在几个神秘符号的刺激下，艾萨克觉醒了超能力，眨眼控制开关，隔空操控物品，闭眼听见他人的心声，玩家终于有了影响世界一点点的能力。爸爸心里想着全家的开支和公司的工作，还要读故事书哄自己睡觉。作为一个不会引起怀疑的成熟老 baby， 就要趁他离开，独自完成所有的睡前准备，让他可以提前休息。但这些能力也引来了神秘科技公司的注意，后续故事如何发展，就留给朋友们亲自体验吧。本作的超能力基本上不是战斗技能，而是类似触发器的叙事工具，在婴儿视角下听大人们对话，获得信息，然后用超能力完成互动，触发变化，进而改变事件氛围，积累情感浓度。玩法几乎全为了叙事服务。我如何影响这个家庭，这个家庭又如何影响我？我在注释与被注释中体会家人的链接。超能力婴儿的视角承载着主题，巧妙地平衡了掌控感和无力感。身为婴儿，艾萨克天生就是被注视、被照顾的焦点，家里的事自然而然在玩家身边展开。大人们以为我不懂，单独相处时会向我吐露真实情绪，而我不光听得懂，甚至可以用读心术直接听到心声。但大人们不能直接理解我的意思，他们也不轻易互相吐露心声，误解积累导致争吵爆发。即便是洞察一切的成熟老 baby 也无能为力。我可以隔空移物，但不能移动自己；可以戳破气球，但止不住自己哭泣。玩弄无人机的我像个战神，低头一看是个穿尿布的婴儿床战神，只有手里的山羊玩偶能带来安慰。宝宝真憋屈啊！掌控感和无力感来回拉扯，让我游玩时的情绪坐上过山车，前一秒被逗笑，后一秒被扎心。当然本作也有一些痛点，首先是节奏偏慢，不可加速，玩家像被塞进了固定路线的观光车，大部分时间沉浸感拉满，而一旦没对上开发组的节奏，沉浸感就会突然变成拖沓感，尤其是部分剧情有些牵强，跟遇事不决量子力学的说服力有的一拼。然后是中期加入的科幻元素明显致敬 E.T. 外星人，并成了故事的重心，带来了少量的幽默感和俗套的样板戏，略显生硬的转折让前后2半剧情像是2部作品。最后还有些小问题，在动作场景失败几次后可以选择跳过，但某些情况下会一并跳过后续的小段剧情，叙事游戏不该有这种情况。另外本作只有英语配音，英语不好的玩家闭眼游玩会损失重要信息，以及字幕中说话人和语句中的人名中文翻译不统一，这些都对游玩体验有一定的影响。说到这儿，可能有朋友会想到另一款游戏，同样有眨眼控制的历历在目，它和本作由同一个团队开发，免不了互相比较。会有人说本作比不上历历在目，尤其是互动性不再与游戏的内涵表达紧密相连，开发组也认可这样的说法。但在了解2部作品的诞生过程之后，我觉得不能只下这样一个简单的判断。先从历历在目说起，来自美国的威尔·赫尔沃斯在南加州大学学习游戏设计，他希望聚焦于摄像头眼部追踪技术，尤其是眨眼的过程来制作游戏，进而想到了核心灵感，每次眨眼时间就会前进，而你不知道哪一次眨眼会是你的最后一次。于是威尔和同学创办再见世界工作室，拉上了童年好友学戏剧创作的格雷厄姆·帕克斯负责编剧，学音乐作曲的奥利弗·卢因负责配乐，联合其他同学朋友，在2014年以学生项目做成了短片游戏 Close Your， 并获得了实际的奖项和外界的关注。然后团队计划把它扩充完善。2016年发起众筹，未能按时兑现承诺。2018年才确定了游戏的故事和边界，算是正式开启最终版本的开发。2021年4月8日，历历在目正式发售。之后，团队成员想继续制作叙事驱动的游戏，可能是与威尔最初创办工作室的目标有出入。格雷厄姆和奥利弗就创办了分支工作室，专注于叙事游戏的好梦工作室。历历在目的大部分开发者都加入其中，威尔则继续留在再见世界工作室。两个工作室彼此称作兄弟工
工作室。好梦工作室开始构思下一部作品，前作仅限眨眼跳跃时间这一个概念，很多有趣的机制都不符合游戏调性，并且当时实现不了更复杂的技术。现在可以试着突破以往的局限，比如尝试表现精神领域的超能力。很快，他们有了最初的技术原型，一个基于眼部追踪的卡车平台跳跃系统，闭眼卡车就跳起来，睁眼就落下去。后来，这个系统成为了晚安宇宙中的小游戏。开发组从超能力开始发散，逐渐有了奇怪的身体，加上家庭生活的故事雏形，基本上是说一个家人在某方面非常超现实，但始终不太满意。这时，团队的首席设计师兼程序员贝拉·梅塞克斯刚有了第一个孩子。贝拉带着他几个月大的女儿参加游戏概念探讨，编剧格雷厄姆捕捉到了讨论时独自在状况外的这位宝宝，觉得婴儿视角很适合家庭主题，不常见的视角更能发现一些容易忽视的东西，计划做从婴儿开始长大成人的故事。团队成员们大多有艺术相关的学习工作背景，重视电影、动画、音乐的节奏把控，开发时也就非常重视游戏节奏的把控，不希望主角在 3D 场景中自由移动，但婴儿长大一定会走路。他们极力避免和莉莉在木同样的处理方式，不能再做一个生病的主角，那为什么不让整个游戏都从婴儿的视角出发呢？在扩充为10人左右的团队后，开发组正式进入故事和玩法的并行开发。贝拉的宝贝女儿作为关键一环继续参与，她录制贡献了游戏里75%的婴儿声音，她的名字命名了游戏里的 IO 科技公司。开发组在设计时会经常观察贝拉这位新手爸爸，来问他养一个6个月大的婴儿是什么感觉。贝拉回答不记得，现在我女儿已经2岁了。时间过得很快，开发组探索了更多的面部追踪方案，包括转头和表情追踪，曾经还有基于手部追踪的隔空移物，但识别和调试起来过于复杂而被废弃。最终2025年11月12日，晚安宇宙正式在全平台发售。纵观历历在目和晚安宇宙，能看到他们创作和表达上的异同，都是用独特的交互方式去放大某种感受，都营造了玩家亲身参与的叙事氛围。历历在目的灵感实在太浑然天成，眨眼推进回忆的核心机制，把人生浓缩成高速闪回的无法控制的片段，极具情感冲击力。晚安宇宙则更像是在前作的基础上扩展表达，抽出一个片段拿到眼前慢慢观看，两者对比很容易有落差。晚安宇宙的面部追踪不在于内涵表达紧密相连，仅仅是提升沉浸感的小工具，但开发组并不是复制前作然后失败，而是用更复杂的新技术传达更细致的情感。超能力婴儿提供了掌控感与无力感的巧妙平衡，确实带来了一些与众不同的体验。它不会浓烈到像历历在目那样让我难受好几个小时，却也能在仔细的注视和被注视中体会家人的链接。新年之际，阿汤向你分享这款游戏，首先祝你心想事成，新年快乐，然后祝你新的一年像艾萨克一样，不用一直强大，不用急于证明自己，总有人会无条件的爱你。